紧急提醒，近日一男子在河边捉到了两只螃蟹，吃后感到舌头发麻，昏迷倒地，紧急送医，经过三天的急救后才挽回了生命。据了解，原来男子吃的螃蟹可不一般，这可是含有剧毒的铜柱熟若蟹，又称鬼面蟹，一毫克的蟹肉就可以杀死30只以上的老鼠。然而有毒的螃蟹还不止这一种，赶紧转发提醒，告诉家人千万别吃。一、花纹爱节蟹，它的肉吃起来味道很苦，而且还带有毒素，主要毒素成分和河豚相似，误食会造成死亡。二、正直爱节蟹，体内含剧毒，吃了会分分钟让人毙命。三、绣花脊熟若蟹，又叫做马赛克蟹，它全身长满红白相间的网状花纹，头胸甲壳呈红椭圆形，表面光滑。一只成年蟹体内的毒素可以毒死45000只老鼠，极其恐怖。四、雷诺氏淋斑蟹，其体内毒素和河豚一样，毒性可溶于水，而且就算煮熟也不能去除，误食会致人死亡。五、邓杰内斯螃蟹，这种螃蟹内含高浓度的软骨藻酸，是天然毒素，一旦吃了，轻微者24小时内呕吐、腹泻、眩晕等，严重者会引起呼吸困难、抽搐以及永久失忆等。另外，除了以上这些毒蟹，螃蟹心部新鲜也是很重要的，此蟹中含有一定的毒性，体内的会产生有毒的物质，螃蟹死的时间越久，毒性就越大，所以我们吃螃蟹的时候一定要注意。这个视频很重要，恳求你将这个视频转发出去，让更多人知道，感恩感得。如果感觉视频不错，请动动手指转发到其他群，让更多人看到。云群免费视频群社区，微信搜索云群，再点击搜一搜云群，关注后免费进群，每天看视频。